斯坦威号著名的音乐厅，刚举办完美国李涛博士国际音乐学校的钢琴感恩节音乐会，非常成功。感谢我的双胞胎姐姐李波博士的加盟，我们合作的非常默契，非常成功。Yeah, 接下来由我主办的全球精英 Global Talent Show 和2024春晚即将开启，预祝我们的比赛活动圆满成功，更加精彩，再创辉煌。感谢大家的支持。哦，非常好啊！你看。你是落在我世界里的一束光，像我本来万物都生长。你的温柔如此的张扬，也让我如愿以偿。你是照耀在我生命的一束光，点点滴滴都让我向往。拥有你晴空万里是寻常，有你的地方是我唯一的方向。预祝演出成功。好，感谢，非常感谢我的朋友钢琴博士张宇博士。OK， Welcome to 2023 Thanksgiving Dr. Tao Li Piano School Honor Recital. I wish the success. OK, try your best. 各位亲爱的家长、学生，还有我们的嘉宾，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我们这一年一度的感恩节音乐会李涛博士钢琴学校师生音乐会的现场。我们能来到这个斯坦威号，就是美国纽约著名的顶尖级的专业的音乐厅，是非常难得的。我们这个音乐厅也是著名的钢琴家，顶尖级的钢琴家郎朗、王羽佳、丁承宗等顶尖级的大师在这里举办过 recital 音乐会，所以我们的学生能够在这里举办是非常难得的机会。所以我们要感谢斯坦威号，还有我的好朋友给我们的提供了这么好的一个机会。我也希望今天呢，能在这么专业的音乐厅，还有这么全球最专业的钢琴，也是最昂贵的钢琴，可以说最好的钢琴，是我们作为职业演奏家来说是梦寐以求的斯坦威的钢琴，能在这上面演出，我觉得是我们的荣幸，让大家能够珍惜这些机会， try your best， 表现出最好的水平。 OK， 祝我们的音乐会圆满成功。好，今天大家发挥得非常成功，在此呢，我希望我的所有学生在不断的舞台的锻炼上，能够不断的总结自己，更加进步，让每一次的音乐会更加成功，更加完美。所以呢，我在这里再次祝贺音乐会圆满成功。同时呢，我们的我主办的 Global Talent Show 全球精英才艺大赛和2024春晚即将开启，预祝我们的大赛和春晚取得圆满成功。感谢大家的支持，谢谢。是。